芯片规则被修改，华为进入自主研究技术的大风潮，开始交答卷了。华为在芯片、系统以及 5G 等方面就遇到了一些问题，因为华为自研的海思芯片基本上都是交给台积电代工生产制造，系统方面都是采用 Windows 和谷歌的安卓、GMS 服务等。5G 基站等设备含有美技术和元器件等，高通、谷歌以及台积电等企业不能自由出货后，华为就做出了调整，不仅删除了华为 5G 设备中的美技术，放弃美元器件等，还自研了鸿蒙 OS 和 HMS 服务等。即便是在芯片领域内，华为也宣布全面进入，不仅自研更多种类的芯片，还通过哈勃投资很多与芯片、半导体等相关的企业，像 EDA 软件、曝光技术以及 5G 射频芯片等。甚至华为任正非还明确表示支持海思攀登珠峰搞突破，并将每年20%的营收作为研发资金。可以说，经过2-3年的努力，如今的华为已经开始交卷了。情况是这样的：首先是 5G 方面，华为早已经在 5G 设备中实现了去美技术和元器件，打造出来了不含美技术的 5G 模块产品，并向全球发货。数据显示，华为 5G 基站总出货量超120万，而全球 5G 基站数量仅220万。也就是说，华为 5G 设备仍是全球最受欢迎的。另外，华为2021年 5G 运营商业务的总营收超过2800亿元，比爱立信、诺基亚的1800亿元都高。同时，华为电信设备的市场份额仍是全球第一。华为在 5G Top 领域内，华为获得的商业合同数量也是全球第一。关键是，英国也正式承认华为 5G 设备和技术是安全的，并表示 OpenRAN 5G 技术远没有到达预期的经济效益。很多美中小运营商在没有大额补贴的情况都不愿使用。其次是手机方面，台积电等不能自由出货后，华为手机业务受到的冲击应该是最大的。因为缺少芯片等元器件，华为手机销量下滑，从年销量超2亿台变成了3000万台。但进入2022年后，华为手机业务的情况明显得到了改善。暂且不说华为智选手机的情况，华为旗下的新机上市数量也明显加速。据悉，华为上市 Mate X2、麒麟9000升版 Mate 40 Pro、5G 以及 Nova 10系列等，后续还将推出了华为 Nova 10 Pro、华为 Mate 50系列等机型。用于程东的话说就是，我们华为的手机供应链得到了极大的改善，以后想买华为手机基本上都能够买到了。不仅如此，华为手机也将实现对 5G 网络的支持，就是通过 5G 通讯可加 SM 服务的形式，让华为手机支持 5G 网络。目前已经适配了 P50 Pro， 还将适配更多机型。最后是芯片和系统方面，华为已经全面进入芯片领域内，不仅自研芯片架构等核心技术，已经开始基于开源架构 RSCV 研发芯片。数据显示，华为自研的屏幕驱动芯片、汽车芯片以及电视芯片等已经交付国内厂商测试、生产等，并实现了部分产品商用。消息称，华为还在自研更先进的 5G 射频芯片等产品，也将推出自主研发的堆叠技术的芯片，从而解决华为高性能芯片的问题。系统方面，华为自研的鸿蒙系统和 HMS 服务早已经商用，前者的用户量已经超过3亿，后者的用户量更多。最新的消息称，华为将会在鸿蒙 OS 30系统中彻底删除谷歌贡献的开源代码，同时，华为也将发布为鸿蒙 OS 自研的编程语言，这意味鸿蒙 OS 将更加趋于完美。最主要的是，王成陆已经正式加入开源鸿蒙，并得到了华为的认可。这说明华为已经开始计划在全球范围内推广开源鸿蒙，从而让鸿蒙系统更快成为全球通用的系统。